所以呢，我希望的话，至少是可以再多扩充一点音效嘛。硬币真太多组了。No sir no sir， 我上我们叫他们。开玩笑，这世界名画花了我4700啊！开头不放在这里说不过去嘛。我先跟大家说一下，因为由于这一组啊是4700块，非常之贵，所以呢，我决定要来做一个最后的翻盘实测啊。我看好像都没有人测，所以我根本不知道它到底可不可以联动一个很特殊的东西啊。所以呢，这个实测话就可以充分验证说，我们这个到底是在买画还是在买变声器。然后呢，我们今天的话最主要是使用这个套包，配合我们的DX 10周年复刻版本的一个欧兹驱动器，搭配我们的 CSM 做一个实测，好不好？但是今天不会玩这个 CSM 嘛，我们最主要是要使用到 CSM 里面的这一组超级厚的一个 CSM 全硬币 ，OK 吗？这算是我微的一个希望，好不好？我希望它可以至少把剧场版里面有出过一些形态，可以加在 D 叉版里面，好不好？不过分吧？10周年纪念出一下嘛，对不对？这一盒3000块，很贵呢。所以呢，我希望的话，至少是可以再多扩充一点音效嘛，做一个完全实测。如果万一有哪一组音效是可以使用的话，那你们就可以去额外收那组音效，好不好？我们先把这个展开吧，因为这也算是我们第一次拿出这东西啊。哎呦，超厚，有够爽！哎呀，有没有？第一面的话就是鹰虎黄3种不同版本，基本、超级、平成 Final 的财团 X， 再来就是我们常见的水莲、恐龙莲跟我们的爬虫莲，这应该是甲壳莲吧？没记错的话，重力莲，再是传说骑士，再来就是说 CSN 限定的一些莲组，魂莲啊，再是猫莲啊，财团 X 的鸟莲，财团 X 的一个虫莲，再来就是2个裂痕币鸟莲，再加上其中1枚虫莲。我跟你说，因为由于它的硬币真的太多组了，然后呢又加上我们之后一定会开一个 CSN 的片。慢慢介绍这些东西啊，所以我们今天的话就不细看它的图片，我们就以快速刷过跟大家讲它到底是哪个组合为主，好不好？我是希望这一次至少可以出现一个 CSN 限定的一个组合音效啊，不然我会有点难过。在那边开始之前，我先跟大家补充一个小知识哦，这个话是属于当年版本10年前推出一个 D 叉欧兹啊，然后呢，其实这些 CSN 硬币都是可以感应得到，当年其实这些都是有在设计图里面啊，碍于 TV 的一个篇幅啦，所以呢这些东西基本上是不可能把它全部塞进去啊。但是呢，也仅此就是可以感应得到，说出名称就这样而已，好不好？没有办法，就是有一个专属的音效，专属音效都是后面 CSN 才新增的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在这边跟大家做一个小小的科普，加、谢、接。好，这一组的话基本上是完全没有收录，好不好？以前的话其实是有出过黑色版本的，好吗？我记得是出自于剧场版，跟大家说明一下啊。来，虾、蟹、切。如果是使用这个黑版的版本的话，是可以刷到的，好吗？所以到时候这个完成版的虾蟹蟹啊，是真的专门为 CSN 而重新设计的一个硬币啊。鹿、羚羊、牛。读得过，但是没有任何特殊的音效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这一组算比较一样一点。蜈蚣、风、蚁。一样没有收录，好不好？非常之可惜。海象、北极熊、企鹅。又是一组实拍的，没有加入特别音效。沙金、狼鱼。这一组的话，基本上真是完全为 CSN 而设计一个组，好不好？也是不在原本的 D 叉表定之内啊。这个一刷过去，连它的代号名称都直接不见了，直接变成共同音效。再换比较特殊这3个，我先跟大家说明一下，我们的袋鼠就没有固定的位置，这2枚的话，基本上都是放于我们的身体，跟大家说明一下。然后呢，这3枚我们就应该是当初杂志限定的啊，只是出成 CSN 版本。然后呢，为了方便我们在那边直接刷就好。
确定这3个都是可以刷得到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这3个的话基本上是没有任何固定的连组，所以呢，它基本上只能搭配其他的亚种形态做个游玩，好吗？跟我们来打 X， 跟我们来打阿种，跟我们来打强人。完全没有收入，好不好？正常来说，这个在剧场版你就会解放这3位的一个 Kamen Rider。其实在这边的话，基本上它就没有收录这个3位骑士的个别音效了。来，各位，第1 round 结束了。CSM 在这几枚 EP 上有新增一个独立的变声音效啊，但是呢，这一次复刻版通通都没有，好不好？一滴都没有收录，真是完完全跟10年前的版本是一模一样的，好吗？所以呢，我决定来报最后些微希望，来测一下最后几个我觉得比较有希望的东西啊。Super 超级鹰虎皇。恭喜，一滴都没有加进去，好不好？连 Super 这个字都没有加进去。你知道我真的超喜欢这个形态的。哇 ，CSM 版那个 Super Taka， 哇，那个真是超级帅。但是呢，这一次时装版连1毛都没有加给你，好不好？我觉得这个算剧场版很常出现的啦。我觉得这个没有加有一点点不应该，一点点的。这一组啊，应该希望比较大。财团 X 的财团 X 的财团 X 的王，这一组的话就像是出自于我们的平成 Final 的一个剧场版，好不好？非常好看，我200%推荐大家去看。我先不破梗。它这个收录音效我觉得 OK， 但是呢，它这收录音效就像是原版的音效，好不好？因为呢，在那剧场版里面呢，正常来说音效应该是要长这样。听出来那差异了没？它刷过去的时候呢，有没有金币的丁改成银币的灯？这个话就算是银币限定的一个东西啊。因为由于这个剧场版真的太好看，所以我这边就不破梗，好不好？我就只有推荐大家去看平成 Final 的一个剧场版。所以这一组话虽然是刷得到，但是它刷出来是原版的音效。最终的变身。它虽然是刷得到啦，但是呢没有触发 CSM 限定的音效，我觉得很可惜啊。因为呢 CSM 会长这样。CSM 版上呢喊的音效会变成我们安酷喊出来的音效啊，这也算是 CSM 的一个特点，好吧？所以呢，这个的话基本上也没有收录就是裂痕版的一个变身的特殊音效。要玩到这个，乖乖买 CSM。最后的希望。我魂莲加一下嘛，魂莲没有收啊！哎呀，魂莲的音效也算是我个人在欧子里面非常喜欢的音效，因为魂莲有复刻真骨雕嘛，但是呢这一次里面竟然没有加魂莲，我觉得好可惜，好可惜哦。这2枚的话，我记得以前都是有出过 DX 版本的，好不好？所以呢取得上应该是不会到太困难，但是没有收入真的是让我非常惊讶。我觉得加一个这个嘛，对不对？就最后的希望也破灭了 ，OK 吗？不行，我还是觉得我要玩一下。塔马西真的是超级帅，好喜欢塔马西哦。OK， 各位，夏天结束了，好吧？官方已经跟你讲了，我没有附在这包里面的、一个都别想玩到啊！基本上它里面搭载的内容物啊，我这边已经可以做个终极的总结，就是完完全一模一样的内容，好不好？只是在硬件上做个升级，就让它声音变得更加明显，配置上更贴合 CSM 的一个版本啊。除此之外呢，龙赶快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基本上这个的话要买一定要买盒子的，好不好？我在这边再三跟大家讲，你买没有盒子绝对是亏爆。所以呢，今天的话 CSM 全军覆没，4间机买盒子送腰带，真的是非常之划算啦。反正盒子我买就好。好，所以呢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影片，如果喜欢的朋友们，拜拜。